我觉得今年我不再送什么糖果、饼干啊、酒啊，就送他们家的。然后呢，大家过年对不对？出去餐厅又没有开，那你送这个给他，他又可以在家里煮来吃。反正今年我就是要送他们家的啦，保证不会跟别人撞款。终于来了，我订的整个套组有18香辣锅，然后呢不辣的，它是汕头鲜味锅。哦，这个厉害，这个看起来像凤梨酥，对不对？它是18金砖。好像很好吃哦。它的料也是超级多的。来喝喝看它的汤。它不像一般的那个麻辣锅真的很好吃这可以买，可以买。而且喜欢吃辣的人，这个汤就可以喝。有饮控是不是不能吃白饭啊？不然这个可以配白饭的要更棒。哦，